而民进党前党工的职场性骚扰案件，台北市劳动局经过调查，性评会呢今天是评议性骚扰案成立，开罚90万元。对于处分结果，民进党则表示尊重。民进党强调，党中央事后是随即进行性骚扰防治以及调查机制的全面检视，针对主管与党工加强教育训练，完善保护还有申诉机制，也持续来办理党工性平教育的训练。